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；地势坤，君子以厚德载物。随着中国经济整体稳定持续的发展，塑料机械工业经过多年的跨越式的发展，通过引进、消化吸收国外先进制造技术，有了明显创新，且取得了一定的成果，在国际市场具有举足轻重的地位。王茂正是看到了塑料机械的未来大前景，创立了茂新机电。广东茂新机电有限公司，原汕头市金平区茂新机电贸易有限公司，创立于2001年，坐落在著名侨乡汕头市金平工业区内，总面积10691亩，由原金源片区及升平片区两大工业组团组成，位于汕头市西北部潮汕街3市交界处的金三角。雄厚的地理优势推动了茂新企业的迅猛发展。品质服务成就未来。广东茂新机电有限公司集国内外贸易、加工、技术、服务为一体，为客户提供全方位服务。茂新机电秉承诚信经营、用心服务理念，经过10多年的努力创新，是拥有进出口权的专业机电产品、机械设备供应商。现已发展成拥有众新龙机械制造有限公司、广西南宁销售分公司和越南河内办事处等多方位经营的公司。创新科学管理，致力精准卓越。我们致力于科学、文明、规范化的管理体系，不断地优化和完善系统，将品质、安全和高效的管理理念彻底贯彻于生产中。凭借先进的民营企业管理体制，全面提升员工素质，让员工在实践和锻炼中不断超越自我，在面对未来市场的挑战时，能够从容应对。茂新的每一名员工不仅是精工良将，更是追求完美品质的造梦人。严谨的管理，超卓的设备，茂新机械产品以其高质量、高性能、高效率、低损耗的卓越品质，领先国内市场，并远销海外。每一道精湛的工艺都源于科研人员默默的坚持，每一次品质的突破都源于技术人员严格的把关。我们凭借先进的生产技术、精湛的工艺流程、优良的产品质量、真诚的售后服务，获得了广泛的国际市场接受度和可靠的信誉。工作精益求精，服务顾客满意。成熟精湛的技术力量、优质的供应体系、品质保证，产品力求创新、高效、节能、环保、耐用，倾力打造茂新品牌，在工控领域迅速崛起，成为行业内深受影响力的先进代表企业之一。至诚至信，服务客户。根据市场需求研发、生产各类塑料机械、食品机械、包装机械的现代化企业，茂新机电立足广东，面向国际，倡导以人为本、技术领先的企业文化，坚定追求品质、永无止境的企业精神，极力协助国内外客户朋友创造更多的价值。茂新机电愿与您携手合作，共创更加辉煌的明天。伤者无欲，相容共生。